从一开始传出他不满意，现在也站出来表态说，虽然不认同华航的处理方式，但是也不会立刻要华航董座谢世谦下台，更重申证据到哪就办到哪，会等到资料全部齐全之后再来就责，等于是把谢世谦留校查看。另外有消息传出，这一次少校吴宗宪所公出的50人团购名单当中，最大宗的货主就是他自己，3500条烟都在他名下。不过随后地检署发声明驳斥，而从华航公布的资料也显示，前总统马英九任内出访时有两笔总统专机的订烟资料都消失了，交通部也要求华航务必要查个清楚。而我们看到国安局私烟风暴持续延烧，因为整起弊案牵涉的层级太高，调查局在收网前不敢走漏半点风声，就连这回请辞下台的前国安局长彭胜竹都传出是在蔡总统下飞机的前一刻才得知这件事情，让彭胜竹是当场脸色大变，但还是故作镇定，在接机之后才紧急的请辞致谢。而一到未检看新闻，就要来看到针对近日延烧的私烟案，总统府今天不但是公布了第二波的惩处名单，总统蔡英文还对外召开了记者会，首度对这起弊端表达歉意。他也表示会用超买来形容这一次的事件，是为了要尊重司法单位的调查。带您来听听看总统完整的谈话。而另一边呢，台北市长柯文哲是批评蔡政府炮火不减，针对华航私烟案，总统府说是超买，虽然府方随后用新闻稿澄清，不过柯文哲还是看不下去，大酸以后贪污改叫为民服务费用，干脆重编国语词典。继续我们来看到的是香港今天的反送中示威，下午转战北边靠近边界的元朗，结果又演变成了警民暴力冲突。由于官方先前就拒绝批准今天的游行，港警是名正言顺在下午5点多就早早发射了催泪弹，强制驱离群众，在晚上7点过后，港警更是一字排开摆出了大阵仗，全面清场。而香港每逢周末都会举行的反送中示威，在今天下午3点发起了光复元朗行动，大批群众在元朗街头游行抗议港警没有积极处理721元朗攻击事件，必须要道歉负责。由于今天的大游行官方并没有批准，港警在游行开始2个小时过后，下午5点多就发射催泪弹，强制驱离街头的群众。国内的政治焦点则是要来看到，明天是国民党的全代会，将在新北市板桥体育馆召开，重点除了正式提名高雄市长韩国瑜出马角逐总统宝座之外，也要营造全党大团结，迎接2020大选的气势。然而除了参加党内初选的郭台铭不会到场之外，张亚中也临时有事情，新北市长侯友宜也可能会缺席，那么对于全代会缺角多，韩国瑜回应一定都尊重。另一边我们看到的是明年大选，民进党跟时代力量的竞合关系备受关注，近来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猛打私烟案，对民进党选情造成重伤，加上实力在淡水、高雄、凤山插旗，推出立委参选人抢攻民进党现有选区，让两党合作关系再添变数。接下来看到的是在台东的长滨外海，今天下午4点左右出现了难得一见的气象奇观水龙卷，海水是被气旋不断的往上吸，成了一条巨大水柱直冲天际，模样是相当的壮观，过程持续大约3分钟就消失了，但是不少呢在远处的民众都以手机拍下了这难得的奇景。新北市新庄区疑似出现了一名借钱哥，在福寿街出没，经常以各种理由向附近店家借钱，还会主动写借据，甚至留下电话给对方，但是事后根本没有还钱，受害店家不止一间，有老板就怀疑他根本是刻意要滥用店家的爱心。再来看到这实在是很惊险啊，在桃园有一辆大货车就在周五的中午行经中立中正路时，因为车身过高不慎拉断了电线，把电线杆拉倒，而倒下的瞬间差点就压到对向车道的一辆黑色轿车，驾驶紧急刹车才没有被波及，但是因为当时路上车潮量大，一度造成交通受阻，警方赶紧通知台电人员到现场抢修恢复通车，并没有造成任何人受伤。台南环保局稽查人员为了抓黑心工厂偷排废水，就化身忍者龟，趁着晚上从水沟潜入了下水道，一路直奔工厂废水排放口采样，当场验出了有害重金属超标，除了勒令工厂停工停业，负责人也被移送法办，而废水严重污染环境，业者也将面临最高2000万的罚锾。
台中知名的高美湿地正值暑假游客多，但就有民众投诉景点附近的公车停靠区竟然被计程车占用揽客。另外苗栗头份的一处夜市在还没取得合法经营资格前25号偷跑开幕，不仅造成周边交通大乱，就连夜市垃圾留了两天也还没清走。针对业者违法开幕，市公所已经搜证，将会依法开罚。南投合欢山到清境地区这两年来降低光害有成，今年入夏以来许多游客上山拍照几乎可以轻松拍到像彩带一般的银河跟满山满谷的星斗，也越来越多的外国观光客特地到清境拍摄天文照，就连星团星云都可以拍得一清二楚。台湾第一名模林志玲上个月闪嫁日本男星 Akira， 那么后来网络上面疯狂转传林志玲在机场现身时身形臃肿的照片，引起网友猜测林志玲是不是有喜了。而对此婚后首度露面出席公开活动的林志玲否认怀孕，还说希望将来能够怀上龙凤胎。而林志玲被问到闪婚原因，直说是因为在对的时间跟空间相遇才点头答应，更放闪称赞说 Akira 是一个正面积极又善良的男人，婚后的他会减少工作，期许自己当一个无可取代的好老婆。欢迎回来，带您看到又出现了喷漆怪客，在台北市内湖康乐街的一处巷弄，疑似遭人恶作剧沿街涂鸦，就连停车场的凸面镜都被乱涂鸦，让住户不堪其扰报警。警方一调查才发现，这名男子先前也曾经在东湖国中外墙乱喷漆，已经通知他到案，可处新台币1200元到6000元罚锾。正值暑假期间，有不少民众会利用假期去各大景点走走，像是台中的彩虹眷村每天都有许多游客来朝圣，但是因为当地没有大型车停车场，游览车就会直接临停在路边不熄火，导致怠速的废气直接往当地居民的住家喷，也引起了居民大力反弹，甚至还挂了红布条来提醒驾驶熄火。不过驾驶似乎都当没看到，附近住户还说因为工作的关系没有那么早起，要睡觉却只能够紧闭门窗。2019台湾美食展首个周末一早就挤进了不少人潮，其中这回美食展的宣传大使日本时尚主厨素水茂虎道就在今天也特地到场逛展，并且举办了粉丝见面会。而素水茂虎道现场也展现了高度的亲和力，还大口品尝台湾美食之一的中秋月饼。欢迎回来，看到又有黑熊走失了，在台东的海端乡跟池上乡交界的龙泉部落布农族人，就在中午在香蕉园发现了一只落单的台湾黑熊，被两只大黑狗追，赶紧先把它暂置在铁笼里面，并且通知林务局跟农业处保育科人员，计划寻找可能还在附近徘徊的母熊，让小熊可以等到熊妈妈顺利回归山林。一般道路的排水沟里面竟然出现了孔雀鱼，彰化县警察局旁边的排水沟被民众发现竟然有孔雀鱼出没，而且数量非常多，有民众拿着渔网来捞鱼，半小时就捞到了上百只，估计水沟里面有数万只鱼。消息一传出来，大小朋友慕名来捞鱼，好像到了夜市一样，觉得很新奇。但是彰化清洁队也呼吁，虽然捞鱼并不违法，但还是尽量不要随意打捞，让鱼群自然繁殖，还能够防治病媒蚊。美国赌城拉斯维加斯受到了蝗虫大军全面攻占，数十万只蝗虫夜晚是朝任何有灯光的地方聚集，现场宛如末日灾难片的场景，吓得当地游客全身发麻。而专家表示，这是因为今年上半年当地降雨量高，才会导致蝗虫大量繁殖。拉斯维加斯过去已经发生过5次的蝗虫过境。欢迎回来，看到台南有一名中姓男子是地方垒球界的业余球员，但是现在却被民众踢爆，这名男子不但到处蹭饭吃，还偷钱，甚至四处诈赌，可以说是臭名昭彰。而如今民众也把男子诈赌的影片PO上网，提醒台南人千万要当心。现在来看到美国犹他州有一场足球赛，有只猫咪乱入球场，不但影响球员射门，之后呢还不断的在场上来回奔跑不肯离开。现在带你一块来看看，也感谢这节的收看，稍请持续锁定台视新闻台。